我对不起好多人，我希望对得起这短暂的一生。根据积木新闻的消息，8月29号，胡歌在个人社交平台上发文道：“我尽量保持冷静，我对不起好多人，我希望对得起这短暂的一生。”还配上了自拍照。照片中凌乱的头发、未打理的胡子、面容憔悴，引发热议。据了解，17年前的8月29号，胡歌遭遇了车祸，并且留下了永生难忘的阴影。4天2次全身麻醉手术，脸和右眼也被毁容，手术缝了近100多针，即使是整容以后，也留下了抹不去的伤疤。更让胡歌难以接受的是，助理兼好友张某也在车祸中去世。甚至有爆料称，张某因为担心胡歌休息不好，主动与他换了座位，坐到了副驾驶，谁知遇到车祸才不幸去世。其实在8月21号，胡歌就曾发文疑似透露未来5年不再拍戏的意愿。8月27号，在不虚此行的电影沙龙上，胡歌也说过自己的自我矛盾和挣扎。网络上也充斥着疑似为电影炒作、精神不稳定、无病呻吟的猜测。但是我相信，面对好友的离世，胡歌心有感慨也是人之常情。其次，演员靠实力说话，无论退圈与否，留在观众心中的永远只有那些闪闪发亮的角色。话说，你最喜欢胡歌扮演的哪一个角色？